升级佣兵战队，一边为了奖赏和荣耀战斗吧。我想找几个肯亲自动手的佣兵，展现你的能耐，让我刮目相看吧。不过别大意，有人来了。非常好，我雇佣了第三个佣兵来帮你。
净利落，非常好。你运气不错，又有一个佣兵想加入。看见目标头上的宝石了吗？注意那里，那代表这场战斗还会有更多战斗者。完工了。目标现身，就战斗位置歼灭敌人。我等不及，我们银行新产区完工了。
觉得你很适合这种生活。这位佣兵，欢迎回家。算不上豪华，不过只要花点心思，这里会成为你的行动中心。你有足够资源盖一栋新建筑了，动手吧。你可以用佣兵的代币帮他们升级能力，试试看。很好，准备充分与否，往往会左右胜败。你也看到了，这里到处都是等着人来接的工作。你应该盖个任务告示板来管理要完成的任务，好因应将来的变化。很好，其他佣兵也会请求支援，看一下吧。我快不耐烦了。你需要移动手段前往下一个任务。那个法师跑哪儿去了？顶尖的运输方案，就是高速四足有机生物装置。这是马，我要的是传送门。切，传送门要花时间准备的好吗？更别说材料很贵，还要有能力。就这么决定了，打点一下装备，准备动身。记得带上米欧浩斯，也许他在马背上骑着骑着会想起学过的秘法知识。新产学到什么？
为了联盟和我的家庭，为了伊路恩，我们能从星辰学到什么？为了联盟和我的家人，为了伊路恩，我等不及了。未知道的还不够多。完工了。you
是个厉害的英雄，葛罗马许派你来的，那最好别让他等太久。我快不耐烦了。佣兵赶得很好，看来有个旅行商人来到我们这座小村庄了。好好接待他，你才能看看他有什么好货。你的进展相当不错，记得多逛逛任务告示板，看看有没有新任务，看到感兴趣的就赶快召集队伍出任务，我们很快就会再碰面的。速战速决，
Thank you.